是我们新买的露营用品道具。大家应该有看到我刚刚就是砍了非常多的木材，也不是砍，就是削了非常多的小木材，完全就是要因应今天所要使用的这款新道具。它不单单呢可以焚火，还可以拿来烧饭。大小就这么大。这个就是我们最新买的火箭型焚火台。然后为什么我们家已经有很多焚火台，为什么我们还要买它嘞？就是其实是因为我看上它有一个点，就是你有没有发现这里它可以拿来就是做菜啊，不会像一般的那种焚火台上面就是那么大，你怎么放个锅子上去？然后这个火箭焚火台这上面这个架子其实是可以取掉的，尤其是像我们有一些中华铁锅，它是圆形底的，所以就可以刚好可以直接卡在这屁屁槽这里。然后像一些就是不是那种圆形锅的话，你怕它不稳啊，其实也不会不稳。其实这个我觉得卡不卡也没关系，但是像有一些锅子比较大的话，可以卡它，你就可以增加这样的长宽了，也会比较稳定。现在风很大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种封闭式的焚火炉的话，它完全就是不怎么受风影响，非常的好。后面这个小盖子只要这样打开，就是火不够旺的话，打开让它增加氧气进去，就也可以调节我们的火力大小。这种火箭型的焚火炉，它这里为什么会做斜斜的嘞？我是认为啊，就是斜斜的话，这种木头啊，烧到快没了就会一直往下掉，一直往下掉，这样你的火的稳定性就可以一直保持住。好，我们的新型火箭式焚火炉介绍完毕，开始煮料理吧 ，Go！
了滚了滚了。汤煮好之后滚了，我们就再把这个味噌加进去即可。风来了，风来了。接着要来煮牛排了，我们先把锅子给它烧热，再添点柴。现在火有点小。锅已经热的差不多了。我们穿越了，我们今天穿越了古代。火也上来了，你看猛不猛？我刚刚添超多油的，吱吱作响，看起来整个就是超棒的。好香哦！要准备来开动喽！